这个小朋友今天过来就诊，是因为风热性感冒。春季感冒频发，今天我来说一下风热感冒。风热性感冒一般多出现在春季和夏季，因为冬伤阴寒，春病避温。这种感冒一般小孩子多发生于热天，就是小孩子在出汗之后突然受到热气所形成的一些症状。如果是风热感冒，它会出现的症状就是流黄鼻涕或者是鼻塞，咽喉是痛的，然后会有持续性高烧、咳嗽的问题，这种情况就叫做风热型感冒。对于这种情况，小朋友引起的发烧感冒的话，家长就不能用生姜水，也不能用艾叶去给他泡澡，这样子会加重体内的热气和外面的热气，小朋友会持续高烧，甚至会产生惊厥的情况。这种情况下的话，家长可以给小朋友服用辛散风热的药，如果是高烧不退的话，可以吃点止咳退热颗粒，都是可以的。如果出现风热感冒，家长一定要注意饮食，不能吃辛辣温热的食物，像肉类的都尽量少吃，辛辣的也不能吃。这段时间主要以清淡饮食为主，以喝粥或者喝米糊为主。如果您家小孩子感冒了拿不准情况的话，可以1对1问我。